巅峰以上人群，谁用折叠谁就行。你展开了不是折叠，而是面子。拿了折叠回家，你在村里面的牌面又升了2级。这是我帮老铁在市场找了一个华为 Mate X5啊，可以看到这个边框成色有一些轻微的使用痕迹吧，但是不影响。整体来说是个95星左右吧。这个是个12+512的，看一下那个小屏，小屏也没什么划痕，挺亮的。看下大屏吧，大屏也是嘎嘎亮。华为 Mate X5啊，它搭载的是麒麟9000S 的处理器啊，搭配了鸿蒙系统，它使用起来也是非常流畅的。如果你近期也想入手一个折叠，可以考虑这个 X5，性价比还是挺高的。这个华为 Mate X5，我在市场58张帮老铁拿下的。快过年了，你还不选一个折叠回家吗？请原装靠谱2021，点个关注吧。散会。